朝韩边境曾经发生过历史上最大规模的军事对峙。自从上世纪五十年代开始，这里的紧张气氛就没有松懈过。和朝鲜对峙的韩国，其首都首尔离边境线的距离只有40公里，朝鲜的13000门火炮常年对准这里，可以说首尔和大半个韩国都处于朝鲜的火力覆盖范围。历史上也发生过多次朝鲜军队通过陆地、海洋和复杂地形渗透到韩国的事件。今天我们就来讲一个鲜为人知的由26名朝鲜士兵组成的敢死队乘坐小型潜艇渗透到韩国的事件。他们遭到了40000名韩国军警的围捕，结局很意外，也揭露了朝鲜特种兵真实的一面。那么他们到底逃脱了吗？朝鲜特种兵到底有多强悍？他们具有高度的政治信仰和空前的意志力，在接到必死任务时也能义无反顾。上世纪90年代，朝韩关系依然紧张，从政治、军事到经济都处于隔绝对峙的状态，互通交流可以说完全没有。1996年9月，朝鲜为了打探韩国的军事情报，执行了一个潜艇渗透计划，要使用小型潜艇把特种兵送往韩国去侦查。为此，朝鲜侦察局在真实作战环境下进行了5次演练，都获得了成功，该计划也顺利开展。执行这次任务的队员一共有26人，全部来自于朝鲜侦察局海军部第22中队的侦察潜艇小队。他们要使用一艘鲨鱼级潜艇通过海路进入到韩国的江宁市。江宁距离朝韩边境线有150公里，这次的行动等于是深入到韩国内陆，所以非常危险，如果遇到韩国军队是没有办法像在边境线一样全身而退的。在行动前，全体队员都写下了效忠誓言，并且留下了遗书，做出了不完成任务誓不回朝鲜的保证。侦察局局长金泰植中将命令渗透小组要以极大的勇气完成任务。这次行动的26个成员，其中有21名是潜艇工作人员，只有5人是特战队员，而在这5人中有2人是政治主任，只有3人是真正的特战队员。这3人是朝鲜军队中精英的精英，属于特种蛙人，擅长水下作业、爆破和侦察，相当于美国的海豹特种部队。他们具体的任务是，潜艇到达韩国江宁海岸线后，放下这5人去搜集附近韩国新建的一座大型海军设施的情报，获得情报之后再乘坐潜艇悄无声息地返回朝鲜。朝鲜使用的这艘潜艇是鲨鱼级潜艇，也叫做山高级潜艇，这是全球最神秘的潜艇之一，是朝鲜在前南斯拉夫马拉级潜艇的基础上自行建造的，排水量370吨，带有4个鱼雷发射管，满员15人，属于沿岸小型潜艇，主要是执行秘密渗透任务，最大下潜深度150米，最大海上滞迟力只有20天。这种潜艇设计有一个水密舱，可以在不浮出水面的情况下投送蛙人进行2栖作战。9月16日晚，这艘潜艇悄悄从朝鲜军港出发，经过了几个小时的航行，在晚上到达韩国附近海域，在离江宁海岸线约300米的地方停了下来，然后让3名特战队员和2名政治主任带着轻潜呼吸器游向岸边。在晚上12点的时候，5人趁着夜色成功上岸，他们要在附近丛林中隐蔽一晚，于第二天白天开始行动。而这里面的2名政治主任主要是防范这3名特战队员逃脱了韩国的，虽然这些特战队员有着高度的政治信仰，但以防万一，他们的行动都由这2名政治主任全程看管。第二天他们到达预定设施，在附近拍摄了大量的照片，获取到情报之后，他们5人借助丛林的掩护成功返回到潜艇的海域，潜艇上的21人还等着他们。但让他们没想到的是，由于潜艇离海岸太近，潜艇艇员也没有该海域的地形图，导致他们准备返航的时候，潜艇搁浅到了江宁的海床上。潜艇全体艇员进行了各种努力，包括出艇维修，但均未获得成功。潜艇指挥官命令全体人员弃舰。晚上23点50分，这26名朝鲜军人带着武器和装备又登上了海滩。潜艇指挥官当时想用炸药炸毁这艘潜艇，以免留下证据，但又担心动静太大，于是放了一把火，准备把潜艇内部烧毁。但不知为何，在他们离开后不久，火就熄灭了。他们决定通过陆路返回朝鲜。到了第二天凌晨1点，韩国的一名司机在附近公路上行驶时，看到丛林中有一大群人围成了一团，点起了篝火，身边还有很多奇怪的东西，于是立刻报了警。韩国警察立刻引起高度关注，并通知了韩国陆军前往该地进行搜索。很快根据现场的调查，他们确定了这些人是朝鲜军人，并发现了海边搁浅的小型潜艇。他们很快开始搜索这些朝鲜渗透人员，而朝鲜特战队这边也知道了警察和军队在围捕他们，于是分成了几个小组冲向丛林深处。江宁岸边的朝鲜潜艇被韩国海军层层包围，
起初他们担心内部有人员或者炸弹，于是找来了爆破专家。最后打开潜艇后发现里面有很多武器，包括几把 AK-47 步枪和几百发子弹，以及一些通讯加密设施。他们推断这次行动有20到30人。于是韩国政府通知整个江原道地区进行警戒，执行真岛狗一号行动。陆军出动了约40000人和大量的军犬还有直升机，对该地区进行地毯式搜索，覆盖区域达到了50平方公里。同时还发动了当地韩国居民设置了奖励，等于是江原道的数十万人都在寻找这26名朝鲜特战队员。几个小时后，两名当地农民发现了2名武装的特战队员，他们被朝鲜特战队员打倒在地后就跑掉了。根据2名老农的线索，韩国陆军很快对他们进行了追击。而此时这些朝鲜特战队员唯一的目的就是要杀出条血路向北，通过军事分界线返回朝鲜，所以交战是在所难免了。这些朝鲜人不怕死的精神确实给韩国陆军带来了很多麻烦。他们2人一组，分布在茂密的丛林之中，互相配合。从9月19日到9月30日的12天里，韩国警察和陆军一直在和他们交火。电视台每天都会滚动播放最新的战果，每天都有韩国士兵把沾满鲜血的朝鲜特战队员装入简易的棺材从树林中抬出来，而且多名韩国士兵在交火中受伤。到了10月份，这26人中有22人死亡，其中一部分是被韩国士兵击毙，一部分是走投无路后自杀的。但是最后3人，也就是执行任务的3名特战队员还没有找到，因为他们3人是反侦察意识很强的蛙人特种兵，是精英中的精英，非常难对付。韩国军警为了对付这3人，竟然耗费了1个多月，还调来了重型火炮。那么到底发生了什么？在这之后，韩国陆军一直在围捕这剩余的3名特战队员，他们已经成功离开了江原道地区，开始向北方的军事分界线前进。而且为了提高存活率，他们3人全部分开，每人都携带了情报，为的就是最大程度将情报带回朝鲜。1996年11月5日，距离真岛狗抓捕行动已经过去了快1个月，韩国军警还是没能找到这3人。而在江原道以北100公里的地方，一名朝鲜居民报告说看到了其中2人。韩国军警完全没想到他们竟然已经逃出包围圈100多公里，难怪1个多月都没有找到他们的身影。韩国军警立刻行动部署抓捕。在当晚韩国士兵接近他们的时候，这2名朝鲜特战队员先发现了他们，率先开了枪。几百名韩国士兵在附近的黄罗山寻找他们，最后他们把这2名朝鲜特战队员包围在了一个小圈子内。但是他们2人采取了一个经典战术，一人在山坡上吸引火力，一人在旁边偷袭，而且此人枪法极准，接连射杀了3名韩国士兵，击伤了数10人，几百名韩国士兵一度无法攻下山头。最后韩国陆军调来了重型火炮，对山头进行毁灭性打击，这才将2人击毙。而韩国先后死伤军警和百姓40余人，一大半都是拜这2名朝鲜特种兵所赐。韩国士兵最后在他们2人身上发现了3本笔记本，里面记录了他们逃亡50天的详细行动，上面写的是坚决炸毁潜艇，上岸后分散行动，对3位韩国居民实施惩戒，经过一座水库，在一处房子里寻找食物，遇到并杀掉一名韩国司机，在一处农场休息，继续往北等等。也就是说，即使在这种高度紧张的战场环境中，他们还是详细记录了每天的行动。而此次渗透行动的结果是，在26名朝鲜渗透人员中，11名自杀，13名在与韩国陆军的交火中死亡，1名被俘。这一名被俘的朝鲜队员是潜艇舵手李光素，他是因为脱水晕倒在一处房屋旁，随后被赶来了韩国士兵控制。起初他拒绝讲话，韩国审讯人员向他提供了几杯烧酒，当喝完酒后，李光素放松了下来，并且开始讲话。但是他撒了谎，他说潜艇上的成员是20人，但是随着后来越来越多的朝鲜士兵被击毙，数量远远超过20人。在韩国方面保证他人身安全的情况下，李光素才承认队员一共有26人，并说了他们的任务是搜集江陵附近韩国海空军基地的情报。自此韩国方面才知道这26人中有1人，也就是3名特种兵中的1人，携带了大量的情报，成功逃出了40000人的包围圈，在50天的时间里徒步了几百公里返回了朝鲜。而其中自杀的11名朝鲜队员是在一座小山上发现的，他们其中10人肩并肩排成了一条直线，而旁边的一具尸体正是潜艇指挥官钟永久上尉，这10人都是被近距离射杀。推测他们10人应该都是排列好后被钟永久上尉一个一个近距离射杀，而且这10人没有任何逃脱的意思。而之后钟永久服下氰化物后再开枪自尽。这次的江陵渗透事件引起了韩国很大的震动，当时的朝鲜官方回应称，
这次的行动是由于朝鲜潜艇遇到动力故障后失去控制，漂流到了江陵海岸，而队员们在没有办法的情况下才被迫登上韩国领土。而朝鲜官方不知道的是，那名朝鲜俘虏早已交代了这次行动的真相，而那名朝鲜俘虏最后被韩国保护了起来，并娶了一个韩国妻子，生了两个女儿。而且这并不是唯一一次朝鲜的潜艇渗透任务，这样的行动应该执行了很多次。在1998年，还是一艘朝鲜小型潜艇在韩国附近海域被渔民的渔网缠住，无法移动。最后当韩国海军发现并打捞起这艘潜艇后，才发现里面9名成员全部自杀。这次事件让韩国震惊的是，这些特战队员的作战水准和意志力远超他们的想象。从他们的交火场面来看，朝鲜士兵的单兵作战能力远胜韩国士兵，基本都是以一敌百。如果朝鲜方面派出几万名这样的渗透人员，韩国军队根本无法应对，他们将给韩国社会造成巨大的冲击。这也说明现代战争除了武器和技术方面的优势外，人仍然是取得战争胜利的决定性因素。好，这就是今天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你也喜欢这样的内容，记得关注小明哥来了，我们下期再见。 Peace。